这个解码器是双木三菱的第六，今天我准备发快递把它走售后，因为它有比较麻烦的比较讨厌的爆音问题。那这个视频呢，我说一下关于这件事的始末缘由，顺便分享一下这三款设备的对比。首先我是没有这两个东西的，只有台式电脑上的主板集成声卡，叫 ALC1200，据说音质很一般，是微星 B660M 迫击炮主板自带的声卡，但是这个声卡其实也还好，声音很大。我用这条延长线接主板后面的那个 3.5 毫米的插口，然后甩出来这种一分二的莲花，用这个来接音箱，很简单，声音很大，但是听歌一般，没有爆音，兼容性很好。缺点是它没有光纤，它的光纤只支持输出，没有光纤输入。比如我的 PS5 接电视，电视的光纤就不能接到音箱上，我的音箱没有光纤。另外，虽然这个声卡它后面也有一个 3.5 毫米的耳机接口，也可以甩前置，但是我试过了。对于我这种相对比较专业一点的麦克风的话，电脑主板后面的那个 3.5 毫米麦克风接口它是推不动的，前置也是推不动的。所以说主板集成声卡玩游戏一般应用戴耳机问题不大，但是要推这个家伙，要让收音效果好一些，它是推不动的。想用音箱玩 PS5 游戏接光纤也是不行的，所以这个方案也不是很适合我。好，下面说第二款，佛西 Audio K5 Pro 300块钱，人家叫耳放，是个 DAC。 先说缺点，它的听歌音质玩游戏的音质也是一般普通水平，和刚才那个主板声卡也差不多。但是它有一个好处是什么呢？它有一个光纤，光纤输入还有同轴输入，两个莲花输出，支持 USB。 它这个 USB 是支持 PS5 的，在 PS5 里面可以识别到它，并且识别成耳机，前面有一个调音量的，而且它还可以切换同轴 USB 和光纤，这也是一个小性价比款，也不错。但是缺点是听歌真的一般。它还有一个优势，我用它来推我的麦克风，这个麦克风我在直播的时候或者录音的时候插到这里，这个小家伙是能推得动它的，具体为什么推得动我不知道。如果直接把这个麦克风插到主板声卡的麦克风上，声音特别小。如果我不用这个小家伙，我还得买一个声卡，那个声卡现在基本也得500-700，我觉得没必要，还是用这个。这个也有光纤，也可以接 PS5 连电视，电视光纤可以连它，也没问题，也挺好。不过它还有一个缺点，那就是当你不用电脑的时候，它是需要 USB 给它供电的。如果你要玩 PS5 不接电脑，电脑关机它就没电了，还得把它拔下来插在其他的 USB 或者充电器上，这就很麻烦。好，下面说这款双木三菱的D6，价格是999，现在还是999，买了两个月了。买的时候一点问题没有，要有问题我早就退了，但是过了两个月问题比较严重。至于说问题是怎么出现的，什么原因，我目前不得而知，一会儿我会详细说，希望懂的同学给说一下。咱们先点评一下，用了两个月了，这个家伙听歌特别好听。我用同样的音箱，就是那个香蕉猴的5，用它来听，它有一个 ASIO 的驱动，直接播放 FUBAR 里面那个 DSD 的那个声音，是那种波澜壮阔的感觉，和这种声卡以及主板自带的板载声卡相比，这个东西推出来的那个声音感觉是横着出来的，有那种排山倒海的感觉，就是感觉位宽很足，力量很猛，很足，很顶。这个顶并不是说音量大，并不是说多清晰，也不是光那味儿，就感觉人家这个东西就是那种相当于这个是1.6排量的车，那这个可能就是一个 2.0T 甚至 2.3T 的车，它劲儿很足，听同一首歌感觉是不一样的。同样玩游戏，它的声音效果也会更好一些，用同样的线，同样的音箱，所以说这个还是有优势的。它的芯片是两颗 4493SAK 的，也算是比较新的产品，它有一个 XMOS 驱动。另外这个小家伙也很扁，这是我比较喜欢的，可以放在 LG C3 电视的下面。另外它有一个好处是独立的供电，它这个供电也不是那种三相那种大个的，是用小的独立的供电，
USB 接电脑，就算电脑关闭它也有供电，也可以玩 PS5。 同轴我用不上，这是光纤，这是蓝牙，蓝牙好像是 5.1 的吧。以前我总觉得这种东西应该有蓝牙，实际上用蓝牙的机会特别少，所以说这种东西不是很常见，不是很常用。它有两个 RCA 输出，还有两个平衡。出现爆音的时候我测了一下，用平衡线爆音是要小一些，但是也有。好，下面开始说爆音呢。买了两个月，在刚收到货的时候是没有爆音的。其实也有一点，就是给它供电之后，它可以切换一些模式，比如说 FL5、FL6， 还有切换输入源、音频源，会有一点点的啪啪那种小爆音，这很正常。因为这个问题可复现，我也问过售后，售后说这是正常的，说是静音 IC， 具体什么我也不懂。因为这个问题它一直都存在，所以说我可以忽略掉它。但是最近出个什么问题呢？比如说我用 QQ 音乐听歌，在播放歌曲之前，我的音箱就会啪啪会爆两声，然后在播放下一首歌曲的时候也会啪爆一声。这个爆声不是说每次都有，有的时候有，有的时候没有，有的时候声大，有的时候声小，这是一个问题。还有在 Windows 11上面调那个音量，那个右下角不有个调音量的吗？当当的那个，有的时候能出来，在这个当之前啪它会爆一下，但是如果你帮帮帮总摁，它是爆不出来的，你得停一会儿，大概停个十几秒一两分钟，你再去调它，它帮出一个声音之前它会爆一下，这个很烦很讨厌。售后说是切换采样率才出现的问题，开始我也以为，但是后来我发现不是，不仅切歌会出现，甚至在同一个音频里面也会出现。比如说我在剪辑视频的时候，比如说这个视频音频我切两段，其实是同一个 WAV 文件，我只不过给它切了两刀，我从头到尾在预览的时候遇到这种切点它就会爆，但是如果你重新听一遍它就不爆，你说不准它是在这儿爆还是在那儿爆，特别敏感。我感觉它里边有一个控制器，或者控制这种爆音的这种控制器被击穿了，或者说是不起作用了，我不知道有没有这种东西啊。我感觉是这个东西，感觉特别敏感，稍微有一点小电流，或者稍微有一点就会出现问题。比如在 Win11 的设备管理器里面，我把那个 XMOS 的驱动卸来了，然后我在设备管理器里面去查找按那个放大镜，它应该是在检查硬件，检查这个检查那个，是系统级别的操作。这个时候调右下角的音量是没有声音的，应该还没有找到，或者还没有匹配驱动。在找的时候，这个音箱会时不时的啪啪啪去爆。这个爆音呢，我以前在没有这个声卡的时候也听到过，是我之前用的那个外置声卡，我一直以为是我这个电脑主板的问题，或者我还怀疑是我这个电视这个光纤连到这个解码器的问题，我还怀疑过是音箱线距离这个解码器比较远，我用了一条2.5米的线吧，比较长，或者和一些电源线之间有干扰的问题，甚至我还怀疑是和我旁边有一个 USB 3.0 的集线器，是 USB 3.0 给它的干扰的问题，甚至我还怀疑过是电脑主板那个 XMP 导致的爆音，因为 XMP 算是超频嘛。其实还有很多原因我都怀疑过，看来都不是。最后我怎么解决的呢？我一直没怀疑是他的问题，我感觉双木三菱的做工品质应该还不错，还不至于出现这种小问题。后来我把D6的 USB 拔掉，这样就和他没有关系了。我用主板自带的，主板自带的声卡，剩下的什么线啊、XMP 啊、什么这个那个都不动，只是换掉了它，爆音没了，所有的爆音都没了。然后后来我又换了它，所有的爆音也都没了。但是这个家伙也有一点小问题，就是在 Windows 11启动和关闭的时候，音箱也有点爆音，有的时候有，有时候没有。至于说这个爆音是哪来的，我现在我也不知道，我感觉和我这个环境也有关系。那但为什么这个家伙没有呢？而且这个少很多，像播放音乐QQ 音乐也好，还有调节 Windows 音量或者预览视频、剪辑视频都没问题。这个家伙开始也是没问题的，但是用着用着就有问题了。这个家伙我记得我之前今年夏天还是今年春天我也做过视频，好像也有爆音吧，还有我之前那个声卡也有爆音，我不知道我这为什么总出这种问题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它坏了。
总之返回厂家，返回给技术，让他们帮我检测一下，看看到底是什么原因。如果有懂的同学，欢迎写到评论区。好，以上就是本次视频的全部内容，一点个人的经验，一点个人的折腾，给各位参考。或者说各位有什么更好的试货的产品，也欢迎推荐，我准备试一下。好，再见，拜拜。